我们来看一下哈，这个忘忧森林呢，现在就变成一片片的白木林了哈。你看看，看啊，这个头顶的时候无水啊，你看就变安尼，哇，头顶的时候白盖盖，白盖盖，来你看看，好，这的时候忘忧森林哈。今天114年的1月20号，今天呢，水漾森林呢，不是水漾森林，就是那个忘忧森林了哈，变成这样的一个情况，也是蛮好看的了哈，很有那种怎么讲，很有那种孤独一种感觉，那哈，很有孤独的感觉。我们今天本来要坐那个307下来的车，结果据说他说没有来，所以我们要赶快出去，等一下可能要那个。要来请车来搞，再来去 K 塔了哈。OK， 朋友们，漂亮的忘忧森林哈，非常漂亮的白木林哈，来看一下。OK， 好，拜拜。